Serbia， 加油！塞尔维亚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 ！Chinese people will always be with you。塞尔维亚加油！塞尔维亚加油！抗战疫情，中国人民永远与你们站在一起。我们与你们同在，加油！我爱你们。塞尔维亚加油！中国人民永远和你们站在一起，祝你们早日渡过难关。Hi Serbia, this is China. We are good friends forever. 中国人民永远和塞尔维亚人民站在一起，我们一定会战胜病毒，加油！什么奉献给你？我不停地问，我不停地找，不停地想。塞尔维亚加油！白鸽奉献给蓝天。你们一定要记得少出门，出门的话要戴口罩，回来的时候一定要消毒洗手。如果你们按照这样做的话，一定能战胜病毒。塞尔维亚加油！奉献给大地，岁月奉献给季节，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，我的爹娘？塞尔维亚加油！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？我不停地问，我不停地找，不停地想。白鸽奉献给蓝天，星光奉献给长夜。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，我的小孩？奉献给大地，岁月奉献给季节，我拿什么奉献给你，我的爹娘？